大家好，罐头麻甩佬今次又出动，同你食齐三餐。前几日周屋揾到张自助餐赠券，就嚟到期，梗系食埋佢啦，唔好嘥。好啦，由观塘港铁站出发。一阵间就到咗鲗鱼涌，喺 C 出口出去，C 出口出去对面就系北角海逸酒店，真系好近，一出去对面就系酒店。上去一楼就是餐厅，就是这间餐厅。看回他们的官网，这个假日自助早午餐要372.3，由朝早11:30可以吃到下午2:30，吃足3小时。他们摆食物的位置是主要在餐厅的中间，之前我有条片已经详细介绍过，今次简单讲一次。有冻海鲜，生蚝，鱼生，寿司，烧猪髀，沙律菜。呢度一系你熟食，快速睇睇。蒸鱼、炸物。有餐汤、冻柠檬茶、橙汁苏打、甜品蛋糕、中式甜品、西米布甸、中式糖水，最后是 M 字牌雪糕。现在吃自助餐终于都不用戴口罩，拿了杯冻柠茶饮，正常味道，美国生蚝西只大肉厚，好重蚝味和海水味，够滑。蟹脚有些都好大只，蟹肉咸到阿妈都不认得，吃多几只不知道肾有没有事。冻虾就正常味道，肉质够爽弹，烧猪髀味道几好，大个肉质哇柴过火柴，牛肉又硬到冇朋友。好啲嘅食物，这个蒸鱼够晒大条，肉质好滑，豉油又香。这个炸虾好香脆，里面的虾肉够爽弹。这个雪梨糖水蛋散，雪梨雪耳杞子糖水清甜够润，蛋散有太阳灯照住，热辣辣又脆又甜。士多啤梨蛋糕好松软，几点够香。 M 字牌雪糕一向都好吃。总结这间酒店的自助餐，我就不会再来。跟住回到嚟观塘，到了观塘广场，去旁边的成业街，去呢间冰室吃翻个下午茶。他们的下午茶30几蚊一个餐。
这个是特厚葱花咸牛肉炒蛋三文治，36元，真的很大件。麵包烘底都好松软，但牛油都唔差。鸡蛋够好又大块，得少少葱花，咸牛肉呢咬咗一啖好淡味，见到啲啲咸牛肉。呢、这个三文治够晒大件啦，但味道好普通。跟住嚟到观塘联安街，就喺怡安街隔篱。去呢间食店啊，食翻个晚饭。佢哋有个一人烧烤餐，68元，就试下。先嚟一碗泥汤，唔热嘅，味道好普通。有碟菜心，份量够多，够淋嘅，味道正常。碟烧我就卖上普通。肉質夠淋唔柴，味道可以接受。白飯就正常。包一杯熱飲啊，正常味道。呢、這個燒鵝餐68元，早知食碟叉雞飯好過。今次食呢三餐真係，唉。如果可以恨你，全力痛恨你，连遇上亦要躲避。